大家有话要吐槽，自家买回去的水培富贵竹呢，已经水培有大概一个月的时间了，为什么还没有发现长根的现象呢？如果还没有发现长根的现象，这一步做错的话呢，你怎么养护它也是很难长根的。接下来就给大家简单分享一下如何做让它长更快的。第一步就是在我们水培之前呢，修剪的方法做错了，很多呢就是这样修剪，其实这样修剪呢，长根是特别的慢的，甚至不长根。那么怎样做让它长更快的呢？咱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节点，这里有一个节位的，可以用45度角给它修剪掉。大家看一下，这种修剪法的话呢，它长根的几率是特别的高的。给它修剪掉之后呢，咱们在水中滴上几滴这种快速生根营养液就可以了。这种快速生根营养液呢，可以促根，还有防止烂根的作用的。一般都是滴上3滴到5滴之间就可以了，不要滴太多，这样就很好的起到一个促根的作用了。同时我们所用的水呢，最好是使用一些山泉水是比较好的。很多人呢往往不懂，就是使用一些龙头水，因为龙头水呢所含的漂白粉成分是特别多的，这样呢更不利于它的生长。一般的话呢，使用一些山泉水就可以了。水培富贵竹修剪方法用对了，养再多它长根也是特别的快的啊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跟大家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希望这些技巧方法对大家有帮助。好了，下期再见。